大家好，我是李姐姐。今天是腊月24，也是我们民间的扫房子的日子。虽然我们是旅行在外啊，拖着房车现在来到了珠海。今年我们是打算在这里过冬，在这里过春节了，所以今天我们也是按照习俗要把我们的房子好好的打扫一遍啊，包括我们的前车也清理清理。买了一个桶，买了一个这个拖车的洗车的这个杆儿。我现在建了一个梯子，建了一个超大号梯子，现在终于可以看到我们房车的车顶了。顺便我们把车顶的太阳能板也打扫一下。听说这个灰尘如果说积存的多的话，也会影响它的这个效能。这个是加了4块垫，就是它出厂的标配啊。如果说感觉这个垫不够用的话，你看它这边是有一个空位着的，这个空位是完全可以再加1到2块的啊。所以我们有很多车友是直接就加了。我现在感觉还凑合，如果说实在不够的话，也打算明年夏天就是回到北方的时候去厂家把这个太阳能板再加一个。洗完了费劲儿，这下可减肥了，真减肥。干净净，欢欢喜喜过大年，全部打扫完了，坐下来休息休息吧。老妈，有没有茶水喝呀？我今天干了太多活了，我们先歇一会儿，喝点茶水，歇一会儿，接着再清扫车里面的卫生。我现在已经累得干不动了，没力气了，需要补充一下能量。干了，明儿再走。今天必须得干完，24扫房子，传统习俗不能丢。现在呢，我再把这些备用的东西全部再塞进去，一个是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储物空间，再一个把这些比较重的东西放到前仓里面，它也是起到一个下压的一个作用啊，这样的话会增加一下这个下压力，但这个下压一定要放在这个拖挂的车头位置啊，就它这边一定要重，就是说在这个拖挂房车的中轴线以前，中轴线前面你可以把重物都放在这个前面是没有问题的。这个也是挺重的，因为这是个50米的线盘，你把它放还有像我们这种水桶啊什么的后面这样加水沥气啊，12伏的那个小水泵也都放进来，房车自带的那个电源，外接电源，这个平常我们行车的时候也会把它放进去。看一下我们的车子洗漂亮了，洗干净了，好像自己洗完澡一样舒服。看着自己亲手洗干净的车，太舒服了。其实这已经不是一辆车了，它是我和老妈留的家，这就是我们的家，所以我们是带着满满的感情来为我们的家做清扫，我们开开心心的、干干净净的过年。好了，现在天色已经暗下来了，老妈已经开灯，我们要吃晚饭了。老妈，我们今天的收获非常大，把我们的家打扫干净了。好嘞，我们可以干干净净过年了，好不好？好呀。第一次在外头过年吧？
老妈是第一次啊，这种有家不回的过年的日子。好了，我们要开始做晚饭了。春，给老妈搞了一段唱京剧的戏。我们这小电视啥也有，电影儿、唱戏的，网络电视、卡拉 OK 啥都有。这京剧吧，其实挺好听的，就是不好唱，学不来。你反正也唱不唱？对，不好唱。老妈终于听上戏了，老妈也喜欢听京剧啊啥的。